让他多注意休息就好。好，好，那我先走了。好，谢谢医生，谢谢医生。副总，医生说云小姐没什么大碍，吃了药休息一下就好。嗯，好。时间不早了，要不然您先休息，我帮您照顾云小姐。没事，你先回去吧。您要亲自照顾她呀？我没那么关心她，我是怕她生病了之后的戏不好演。我还是第一次看到副总对一个女孩这么上心。我懂，我懂，我是一个合格的助理，我知道什么时候该出现，什么时候该消失。我就先走了。详细检查和联合会诊，确认傅思涵先生得的是普通病毒性感冒。感冒？这，哎呀，什么事儿嘛？吓我一跳！哎，我是大总裁，你也太虚弱了吧？哎，没事啊，给他泡盆姜茶就完事儿了。有些人世界就是那么小题大做，这种不经疼的话，你绝对不能打。小没良心的。确实没良心啊，也不看看我们老板是为了照顾谁才传染的感冒，还不是因为你，一点都不懂得人心。喂，张医生，你刚才打电话给我是找我有什么事儿吗？你妈妈新的诊疗方案出来了，需要跟你当面沟通一下。真的？那我周六过去可以吗？周六我要出差，可能要等到下周才回来，你最好能尽快过来一趟。现在快跑！浑身加血，哎，死了！妈，哎，哎呀，输了！妈，星星，你来啦！我刚跟医生聊了你的医疗新方案，已经定下来了。那好，那好。
跟你们介绍一下，这个是我的女儿想想，这个是小楚，楚北野。你就是之前那个木乃伊？对。但我现在跟你妈妈是朋友，你可以叫我一声叔叔。哎，小楚，咱们再开一局。姐，你说咱都输多少盘了，你就放过我吧，我真的带不动你。自己菜好意思说带不动？哎，你说谁菜呢？你有什么资格说我？说的就是你，你不菜谁菜啊？来来来，女儿，帮妈妈把面子给挣回来，跟他来一局，来一局。来就来，谁怕谁来？来就来，谁怕谁啊？我女儿真厉害，真没面子了。行了吧，哎，我要走了，我要去工作了。你一定要听话，好好吃饭，按时吃药，听医生话，知道了吗？知道了，知道了。行，那我走了。哎，好。还有这位大叔，请不要老带着我妈打游戏好吗？谢谢你。大侄女，麻烦你告诉我清楚，是你老妈带着我打游戏好吗？好了，别啰嗦了，快去妈妈去。小楚，哎，小楚，哎，我手机呢？爷，没事吧？快，医生，护士，快去门，快，慢点，哎，慢点。慢点，没事吧，爷爷？来，慢点。那，你的手机。谢谢。哎。加个微信呗，下次一起玩游戏。你那么菜，我才不跟你玩。拜拜。喂。他居然认识傅思涵。合同里说了，你要去见家人只能在周末特定时间去，并且必须有我的人陪同。不是傅思涵，是因为我家里真的有事，所以我才……你知道你如果被傅荣发现了会有什么样的后果吗？知道了，傅老板，我会好好遵守合同的，不会再有下一次了。站住！过几天是爷爷的生日，明天一早陪我去给爷爷买生日礼物。知道了。云想想怎么还不下来？应该快了吧，要不然我去催一下。嗯，我来了。您就放心吧，傅大老板，在合同期间呢，我一定会尽心尽力的当好您的未婚妻。你最好说到做到。行，那咱们走吧。傅总，门卫来了一大群雨季，说是要采访你。傅先生，傅先生，昨天有拍到秦小姐现身产科，此前啊就有消息称你和秦小姐秘密交往，请问她的孩子是你的吗？怎么回事？那个。昨天是他先跟我，把我才当成点破他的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。傅先生，请您如实回答，你和秦小姐究竟是什么关系？没有任何关系。对，没有任何关系，没有任何关系，我可以作证的，真的。那这位小姐，你和傅先生是什么关系啊？她是我的未婚妻。
出母吗？笑笑笑，还笑笑屁笑！人家连恋爱都没谈过呢，出来就没得了。哎，云小姐，你可搞清楚，你根本就没有吃亏，那也是我们家老板的初吻啊。嗯，你自己惹的麻烦，我只是帮你解决。哎，你这个人讲不讲道理啊？我只是来挣钱的，好吧？你现在把我的名声都给搞臭了，而且那么多娱乐记者在这儿报道了，被我妈看到，那我怎么办啊？董事长，上午好。副总，上午好。未婚先孕闹出这种事情，把傅家的脸都丢尽了。爸，您别生气，我相信思涵他也是一时糊涂。董事长，思涵呢？在里面。所以，那个秦芷柔，你跟他真的没有发生什么？没有，也没有做任何对不起想想的事情。是的，爷爷。哎呀，爷爷，你看我跟思涵感情那么好，他怎么可能会做对不起我的事儿，对吧，思涵？嗯。啊。如果你不喂，我就要吃更好吃的东西了。这熟悉的台词，不就是我漫画里的台词吗？好吃吗？好吃。以后不准叫我思涵。那我叫你什么？叫我涵。看着你们一切都好，我就放心了。董事长请放心，媒体那边我已经打过招呼了，不会再有上午那些留言了，只会报道副总和云小姐要订婚的消息。那个秦芷柔以前看着还好，没想到居然利用傅家炒作新闻。哎，平时你跟他不是挺熟的吗？去警告他一下，以后不要再做这种小动作。哦，好。想想，嗯，过几天爷爷的生日宴，你和思涵一定要准时来啊。好的，爷爷，我们一定准时来，是吧？嗯。爷爷慢走，爷爷再见。之前是谁呀，口口声声说看不起我的少女漫画，什么喂饭呀，叫我涵呀，那关键时候还不是得靠我的漫画情节解决。所以我很后悔，这样的剧情和台词我演得很艰难，你接戏接得也挺尬的。我告诉你啊，之前你欠我的事我还没找你算完账呢，刚才是因为爷爷在我才那样演戏的。我跟你签合同不就是为了这个吗？这是你应该做的。知道了，傅大老板，我活该，我错了，行了吧？刚刚不还甜甜蜜蜜的吗？怎么又吵架了？哎，我怎么总为别人的爱情神伤？我是真的不知道事情为什么会变成这个样子。我知道了，都怪那个云想想。他应该是故意把我带到产科去。这个云想想果然是心机深沉。这次这事儿已经让老爷子对你有了意见。啊，那我现在可怎么办呀？你放心，有我呢。老爷子寿宴上你好好表现，机灵点。傅思涵已经公开了未婚妻，
造谣他和秦芷柔之间的新闻已经无法达到效果了，让你那些水晶号都停了吧。傅思涵，我的好侄子，说到底什么方法能让你身败名裂呢？云小姐还是没下来，不用管了。查清楚了，昨天云小姐的母亲新的治疗方案需要尽快确认，所以她才着急赶去的。那她母亲的事情现在已经解决了？今天对想想是不是有点过分了？没有啊，我们老板今天也是做出了伟大的牺牲嘛。老板，你该不会是在回味吧？楚河，叫我韩韩，你不要再想这些了。小家伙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你叫什么名字哦？喜欢吗？喜欢。你怎么会在这儿？这是我收养的宠物啊，它叫暖暖，和漫画里小猫的名字一样。我不会养猫，你应该比较有经验，你可以帮我照顾它吗？可以啊，我最喜欢小猫了。不对，事出反常必有妖，你怎么突然对我那么好啊？昨天的事情是我做过火了，我向你道歉。没关系了，其实我也有做的不对的地方。那以后有暖暖，你会好好照顾他的，对吧？嗯，我一定会好好照顾他的，是不是啊，暖暖？那你会像照顾他那样照顾我吗？哇哦。老板，之前是我小看你了，感觉你也挺会聊的。哇呀，你是不是在偷拍我？我在拍猫，
拿回我看看，让我看一下，不给，让我看一下，啊，让我看。老板，照片好看吗？咱还去不去给董事长买礼物啊？走吧。好嘞。爷爷真的喜欢国画吗？嗯，爷爷最喜欢郭子明画家的画了。哦，画不错，谢谢啊。思涵。你们也来给爷爷买画啊？你对爷爷真是太有孝心了。姑姑，我们彼此彼此。你爷爷最喜欢郭画家的画了，可是不巧，刚刚最后一幅已经被我买下了，你们来晚了一步。那姑姑还有事，就先走了。你们看看其他的啊。您好，还有没有其他的画作了？很抱歉，我外公的作品每年只对外公开出售三幅，刚才那位女士带走的就是最后一幅。小姑娘，小姑娘，你呀、啊？老爷爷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外公，外公，这就是我跟你说过的我的救命恩人。我记得那天你旁边也有一位坐在轮椅上的小伙子，就是这位吗？不是。那这位是你的男朋友了？没有没有，他不是的，他是我老板，我没有男朋友。你没有男朋友？嗯。那我外孙正好是单身，你们俩要不嫁？郭画家，我们今天来是想求您一幅画作啊。刚才你们说的我都听到了，但今年我确实没有新的画作了，不过我可以想想办法，就当答谢我的小恩人了。谢谢爷爷。不谢。刚刚郭画家说你还认识另外一个坐轮椅的男人。那是我妈的病友，怎么了吗？没什么，只是礼貌提醒你要提防陌生男性。切，我最该提防的男性不应该是你吗？喂，妈，怎么了吗？啊？行，我知道了，妈妈。好，拜拜。怎么了？我妈叫我明天一早去医院。她是不是看到我们的新闻了？想想，嗯，我们做人最重要的就两个字儿，真诚。嗯，我知道撒谎是不对的。金钱不是万能的，人的情谊才是最重要的。嗯，不是妈，其实小楚呢就要出院嘛，你不在的时候啊，他给妈妈很多帮助的，你代替妈妈送送他，请他吃个饭。行。嗯。嗯，问过了，他是单身。不是妈，您找我来就是为了这个？不然呢？跟我说妈，您能不能不要遇到一个失婚男青年你就介绍给我呀？这小主人多好啊！但是他住院到现在，一个亲戚朋友都没来看过他，连他什么底细都不知道。